平头白色上衣，挺着大肚子，双手张开，让便衣警察搜索。他可不是喝醉酒的欧基桑，而是黑道朱边帮高雄吴曲堂廖姓堂主。 警方出动70名员警，兵分多路展开搜索。果然在高雄鸟松廖姓堂主住处地下停车场把人逮捕，起初本彪和账册等证物，就在2年前，朱边帮扩大帮派势力，到高雄扩点，成立吴曲堂，专门吸收未成年学生加入堂口。他是以租赁公司做幌子，然后从事不法的暴力讨债等等这些行为。 2015年1月，吴曲堂正式成立，举办开堂仪式，多位道上大哥都到场祝贺。廖姓堂主随后吸收小弟，放高利贷暴力讨债，被害人反抗就被球棒、西瓜刀痛殴砍伤，甚至成员想退出也会遭到家法严厉伺候。里面的成员，他认为这个是不法的帮派，他想要脱离的话。 可能要受到他们武器堂那个主任的家伙啊，予以重罚。由于吴曲堂多次犯案，甚至爆发枪战，警方经过6个月搜证，终于把廖姓堂主移送法办，但警方还在追查，主嫌是否涉及其他不法情事，扩大侦办中。记者洪富仁SU小组高雄岛。